的部分。你如果说部落没安全，你只有利益，那我相信这个部落也不会一直发展下去。安全一直都是部落居民捍卫到底的坚持。28号是丰水里开发案守护丰平溪自救会成员嗨组也一起进到台北高等行政法院的旁听席，对于二次补作环境现况差异分析报告争议表达不满。另外，环境团体也提出环境监测数据佐证环境变异的事实。不只是因为环境的变迁，或者说现在我们现在台湾的地质的变换，现在。不管是地震、台风啊什么，都把我们的山坡地或是山上都有影响，都蛮大的。又加上说，我们这个所谓的环线差，他们在四峰，他们所提供的资料，在102年到108年是空白的，他们一直强调说这是安全的，但是我不知道安全在哪里。四峰他们的确有提出空屋或是其他的资料嘛，但这些资料我们拿回去分析之后，发现跟这个整个河川流域环境最相关的河川生态。或是水质的部分呢，有非常多的项目有显著的差异。地球公民基金会强调，河川是动态变化的环境，针对市风提成的资料是3个月监测一次，不过用什么方法鉴定以及是否产生变异都会说明。比较108年以前资料跟108之后的资料有没有差异？那其实，在河川生态这个项目上，它其实不管是鱼类啊，或是底栖物，最还是藻类、浮游动植物还有水生昆虫。在这些项目里面，15个项目里面有11个有显著差异。而根据原告与被告先前两位证人的陈述意见，原告证人主张丰平溪有丰水期越丰、枯水期越枯的现象。至于被告证人认为丰平溪与大汉溪做比较有轻微差异。尽管如此，现在的环境到底能不能和10几年前相提并论？在朝向环境永续的康庄大道上，开发商的利益、政府的立法目的以及在地居民的生存。权益、三赢价值、自由公平。《绝对新闻》刘亮把度台北市采访报道。